新北市安顺对9月初一开始哦，伫徛街区的业物件的店，对暗时的10点到隔工的8点未当营业。有业者是真不满哦，因讲暗时阁有半暝，拢是生意上好的时阵，未当做生意，因至少会损失3、4成。嘛讲政策公布了，无到1个月就要开始，嘛无配套哦，因实在无法度接受。新北市的经发局是表示讲，会办2场的说明会，来甲业者沟通说明。业红仔期待啥物拢有，就连洗衫球也营业。毋过后摆暗时想要业红仔，可能爱先确认这间店是毋是有开，因为新北市安顺为9月初一开始，主地区的业红仔店为暗时10点到隔工8点免营业，按若无会罚6000块以上3万块以下。9月初一到12月31是辅导期，未马上罚钱。这个我支持，人比较复杂，会发生事情的也会比较多。我觉得它还有很多需要调整的空间，而不应该是完全的阻断这个产业的运作。也就是讲，对业红仔企业者的宵禁，有人认同，烦恼点头扰民，毋过也拢感觉关伤过济。有业者阁批评，店面黄金热门时段未当营业，业者至少损失3、4成。虽然市府表示应提报申请资料，经过经发局许可了后，就应开店。不过目前无看到细项说明或者是配套措施。我们夜市的怎么办？夜市他又说可以，那一般的不可以。那我问你，税金你要不要减半？没有嘛？你税金是全台湾收最贵的呢。房租房东会不会减半？也不会嘛。那你是不是要补助的配套？我们也已经准备在8月4号跟8月18号办理2场次的说明会，来协助业者了解怎么样填报。那我们也会提供填报的重点还有范本，让业者可以方便的去做填写。新北市列管当中的自助选务贩卖机台差不多有1700多间。新北市经发局要伫8月初4甲8月18办2摆说明会，向业者沟通说明。有业红仔企业者号召无排除要伫说明会现场向市府来抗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